金门酒厂篮球队在今年 SBL 开季的第一场比赛虽然是以输球作收，不过对于这批年轻又有活力的球员来说，战斗力不减反增。休兵期间除了针对缺点加以改进之外，还设计各种战术，希望本周能顺利开壶。针对个人的防守跟一些球队组合上面默契的问题，然后做一些调整，然后比较大比例上面的训练，一直在反复看对方的录影带，然后研究对方的一些走位模式，然后针对他们，然后我们做一些可能有特定的防守，再加上我们特定上的进攻。至于在伤兵部分，老将杨哲一跟进攻主力陈静环还不知何时归队。不过好消息是，原本脚踝扭伤的新秀简伟如已经恢复得差不多，周五交手玉龙应该没有问题。其实如果要有上场的话，如果就是上我的第一场比赛，就是其实一定会很紧张啊，然后就是也很怕就是太紧张或者就是太兴奋而反而打不好，所以就是应该就是只能用平常心。把握机会嘛，就是有空档的话就勇敢出手，对啊。简伟如的回归势必会让金九的外线火力大大提升，搭配榜眼陈冠权与洋将 Brian Davis 高低位的组合，金九第二周表现如何，令人相当期待。我来 TV 新闻采访报道。